乐高是乐高市，乐高新式神之，欢迎回到不亦乐乎会客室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滴滴，我是 TY， 复古电竞感满满。今天会客室要带大家穿越回到90年代，堪称本年度合组最神还原指标72046 Game Boy 上手。本集开箱，感谢台湾乐高合作，一起回到过去，请出 Game Boy 机身本尊，来探索跨世代掌上型游乐器的有趣故事。合组随附了2片专拼卡带，也是大有来头。如果喜欢有趣彩蛋故事，别忘记订阅会客室哦。乐高官方与任天堂在2020年携手合作，由马里奥系列拉开许多有趣的发展，后续更拓展出有趣的电玩主机产品线。1985年，大家熟知的红白机在欧美化身成了灰机。1977年发表大前辈雅达利2600主机，双都变成了乐高专拼的模样。现在主机系列再度延展，官方10月正式推出全球知名的超复古传奇掌机 Game Boy。归属于成人收藏黑盒系列，正面放上421片组成的标准外观，不仔细看还真的以为是原机耶。右上角是 Game Boy 标准斜体紫色 logo。合组侧面公开内附的2款经典卡带，转到背面可以看到机身不同角度，让玩家动手就能重温游戏回忆。盒子标示专拼版机身宽9公分，高14公分。翻开说明书，先带来各部位简介以及专拼版拆解细节。接着这个跨页分别致敬了1989年光球4射的首发基本款套装，另一边则是北美发行的原版外盒图。当时北美版与俄罗斯方块同捆发售，直接让全球为之疯狂。再来是合组内附2片经典游戏的简单介绍，对于90年代小朋友来说，基本是人手必备的 Game Boy， 没想到现在居然化成了专拼形式登场，资深玩家一定有满满的回忆吧。1980年到1988年，任天堂先后从 Game & Watch、红白机游乐器和东奇刚、超级马里奥兄弟、萨尔达传说等游戏，逐渐站稳世界游戏开发制造的指标地位。1989年4月，曾主导开发上述2款主机的设计师横井军平带来全新掌上型游乐器 Game Boy。这是任天堂第一次将游戏卡带与掌机结合，让世界发现玩游戏并非只能坐在电视机前面，萌发出随时随地都能够玩游戏的契机。这个尝试获得全球玩家的空前喜爱，让任天堂公司成为世界游戏掌机的市场龙头。拿出小时候珍藏的 Game Boy 原机，介绍一下机身配置。主机正面有一片黑绿色点阵式方正液晶显示器来呈现游戏内容，左下角操纵方向的十字钮是开发者横井军平从 Game & Watch 沿用的设计，直到今天的 Switch 2 Pro 控制器都还使用着哦。底部是选择以及开始的热速橡胶小按钮，右侧具有紫红色 AB 钮，右下角是机身外放扬声器，机身底部附带 3.5mm 的立体声耳机插孔，可以透过机身右侧的黑转盘来调整音量。音量键上端小孔拔开，可以插上俗称对打线的 Game Link 电缆。1996年，宝可梦那几年还叫做神奇宝贝正式发行红绿版卡带，就让当时玩家热衷连线对战，甚至还有少部分的宝可梦是需要透过通信方式才能够进化的。调整左侧黑转盘，可以依照视角来调整萤幕对比，旁边的小孔可以让机身外接交流电电源。机身背面凹槽是 Game Boy 核心所在。前身 Game & Watch 只能挂载1款游戏，而新的 Game Boy 则能透过抽换卡带来实现游戏自由。游戏会置放在任天堂特别设计，被称为 Game Park 的 ROM 卡带里。玩家只要将卡带，可能还会习惯吹一吹，插进凹槽里面，推动上缘总开关，等候任天堂标志掉下来，就可以开始游戏。当时透过背后卡槽延展出具有放大萤幕以及点灯功能的 Light Boy， 还能变身成类比相机，甚至还可以把照片印出来。后来，任天堂陆续推出轻薄样式的 Game Boy Pocket， 自带背光的 Game Boy Light， 搭载彩色萤幕的 Game Boy Color， 经典直视操控样式，直到2001年的 Game Boy Advance 变成了横式操控的模样，也影响了后来的 Switch 主机。在设计师横井军平的坚持下， Game Boy 达到能游玩近10小时的续航力。令人意外的是，它的内心结构也非常的坚固。曾经有一位名叫史蒂芬·史科金斯的军医玩家，向任天堂总公司要求更换一台新的 Game Boy， 因为在波斯湾战争期间，他的游戏机被战火波及，整个受创严重。结果1991年7月，任天堂 Power 杂志编辑部收到一台交融到几乎面目全非的 Game Boy， 但当他们插进俄罗斯方块卡带，接上电源时，机身居然照常发出响亮的8bit 开机声，并进入游戏。如今，这台任天堂超强第一传奇掌机，透过乐高专拼形式，有了原汁原味但又蕴藏玄机的超有趣新发展。马上来对照并探索官方72046新品合组如何神还原1989年经典 Game Boy 吧。Game Boy 应该是现在乐高成人玩家的共同记忆了。
如今推出专拼收藏，根本就是回忆杀啊！组完之后跟原机对照，会发现外观尺寸基本是完美还原。内附一枚黑色专拼展示架，透过插销卡住机身底部的孔洞来展示，用拱形砖搭建出原有的耳机孔线。正面用了印刷砖来标示，上端在斜砖侧面印上选择及开始。按钮本身选用灰色轮胎塞入缝隙，除了还原尺寸，更可以重现热塑橡胶按钮的超特别手感。右下角弧形后砖上印着扬声槽孔和 B 按钮字样，斜上端则有 A 按钮相对应。这两枚在游戏中用来选择的极重要按钮，乐高用超有趣的紫红帽盖零件呈现，将金利霞公帽的奈吉利亚小帽零件翻新颜色，按下去居然跟原机一样能够回弹呢，归功于设计师在内部巧妙安置的白色橡皮筋。操作方向的招牌十字钮使用既有的黑色十字片砖，同样按下去也具有回弹手感。是在内部底面放上倒装的莱姆亮绿凸点圆盘，中央用黑色橡胶零件支撑，放上带有圆盘的十字片砖后，再用灰片砖来覆盖稳固，就完美呈现按钮的手感咯。机身中央放上了任天堂 Game Boy 标准商标，在上面用生灰砖仿造原机框出了游玩萤幕区域。合组使用了大片内嵌透明窗板来呈现类比萤幕，左边印上电池灯饰，点灯啊，仿佛就是一种准备开始玩乐的仪式感。萤幕上缘标示带有立体声输出的点阵显示器，这句初代 Game Boy 独有标语，彰显任天堂当时可是掌上游戏机的硬体技术顶标。合组中附上特别的光栅卡零件，哈利波特系列的伊若斯镜、奇之交易厅的背景卡，都是运用光栅特性来蕴藏细节。记得小时候收藏神奇宝贝旋风卡也是这种材质诶，这一次用来呈现开机时任天堂标志掉下来的过程，对比原机开机仪式感，这个设计真的是超级酷的。如果有另一种黑条版或是破图版的标题，玩家们一定也超有共鸣。萤幕上缘盖上开关标示的印刷砖，合组巧妙运用科技零件，不仅还原开机滑钮手感，甚至连声音都重现嘞。不过推动滑钮伸出的卡带小底杆，合组就省略了。转到机身侧边，原机具有的音量调节和对比调节转盘，合组换成了黑色小齿轮零件，锯齿触感非常的完美。外接线孔盖上特别薄砖，另一端用空心圆砖来呈现交流电源接孔。来到背面，底部电池盖是用格栅薄砖相互排列，还原电池盖表面波纹触感。盖上大片印刷砖，下缘是电池盖压下取出的部件。中央灰色大方框实际上是机身规格资讯。上缘银色长条写有 Game Boy 的出产序号，前面的 G 代表是日本生产的原版，后面数字19890421正是 Game Boy 在日本发售的年份及日期，而合组总片数421片，也是对这4月21日的致敬哦。电池盖内侧用砖组建出游戏卡带插槽，完整呈现原机灵魂。透过 Game Boy 机身大放异彩的卡带游戏，这一次72046合组带来了2片经典神作哦。Game Boy 游戏本身装载在 ROM 唯读记忆体卡夹设备之中，使用特别的6瓣螺丝起子工具，可以旋开卡带螺丝，里头具有超复杂的小片电路板，部分能够存档的游戏也会搭载用电池供电的静态随机存取记忆体。这次合组带来风靡全球的《萨尔达传说：织梦岛》以及《超级马里奥乐园》2片卡带，各自具有不同的时代意义。虽然《萨尔达传说》由神级游戏设计师宫本茂发想创作整体故事，但织梦岛游戏则由任天堂其他团队成员负责，是1993年为 Game Boy 专属设计的外传性质内容，成为这个系列首度跨足掌上游乐器的重要作品。原本设定是作为故事第3篇众神的三角神力随身版本，在设计师手冢卓志的监督下，慢慢发展成独立开发专案。故事中，主角林克的小船因为遭遇风暴，漂流到了海拉鲁王国外海的遗世孤岛可胡林岛，并被岛上少女马林救起。林克将在游戏中找齐8件乐器，并穿越迷宫进行战斗来解决各种谜题。合组中以专拼还原经典方阵卡带，角落凹槽也有精准重现。上缘印刷砖是刻着标准商标的圆弧凹槽，大片平板贴上了游戏卡带封面。我知道乐高玩家很讨厌贴纸，但以卡带来说，当时封面就是以贴纸来呈现的哦。织梦岛游戏发行时，卡带分成了偏向卡通画风的日本版以及经典剑盾标志的欧美版，合组卡带就选用了欧美图标的版本。左边写着 DMG ZL USA 字样，前端是点阵显示器游戏的缩写 ，ZL 是萨尔达，后面显示卡带在美国发行，右边贴心告知此面朝上的提示。
右上角黑底红线勾勒一个正在游玩的人，这个就是任天堂卡带 Game Park 的品牌标志。下端除了有任天堂红底白字商标之外，还加上了1980年代启用的任天堂品质金标，金标代表产品有受到任天堂官方的检验以及授权。卡带是萨尔达传说织梦岛的游戏标志。有趣的是，左边的 Z 虽然搭配早期的大师之剑和海利亚之盾，但其实在游戏中，林克并不是使用这副传说中的武器跟护具哦。除了表面，内部专拼电路板也藏有设计巧思。专拼版本对比原版卡带的内部几乎相同，底部金色接点使用金色格栅薄砖铺排，墨绿色是底部电路板，黑色是重要的游戏 IC 晶片，连底下的螺丝圆孔也还原了。右上角的圆盘印刷就是至关重要的存取记忆电池，少了它就不能存档咯。卡夹底部拼装了2枚卡扣零件，还原卡带置入机身背后插槽的手感，同时保有稳固性。盒组内附的这片光栅卡呈现织梦岛的经典片段，在故事中对林克心生情愫的马林，在托隆波海滩向林克倾诉自己的心声。马林对可胡林岛的外围世界产生憧憬，他告诉林克，如果他是一只海鸥，他会想飞出可胡林岛，飞过大海。这段对话成为游戏著名的情感片段。盒组便将这幕经典画成光栅卡的内容，随着角度移动，可以看到马林转头，想确认林克到底有没有听他讲话。玩家可以将背后大片印刷砖取下，挪开中间杆子，就能够自由抽换萤幕呈现的光栅卡内容。换上织梦岛卡带，天真少女马林准备倾诉真实情感。2024年，官方推出了77092库德树盒组，将萨尔达传说角色化为乐高人偶形态。这次再度用砖唤醒织梦岛的卡带回忆。萨尔达传说改编真人电影也将在2027年登上大荧幕，看来粉丝们可以继续期待林克的冒险旅程咯。盒组内附的第2片卡带就是无人不知、无人不晓，堪称任天堂门面扛把子的马里欧。1989年与 Game Boy 同时发售的超级马里欧乐园是马里欧系列首个掌机型游戏。虽然马里欧系列创作者和萨尔达传说一样是宫本茂，但当时不想只制作红白机移植版的他，婉拒了这个开发计划，反而是由 Game Boy 设计者横井军平来主导开发。随身携带的掌上机型搭配早已蔚为风潮的横向卷轴游戏，让马里欧热度再度席卷全球。相同规格的专拼卡带，正面贴上出奇缤纷无比的卡通风格封面贴纸。不过盒组采用欧美发售的版本，对比日版卡带，主要是游戏标准字具有设计差异。打开表面零件，我们同样来对照原版卡带，使用一长一短的黑色片砖来对照游戏晶片。这片的电路板使用草绿色，马上想到游戏里的经典水管。而因为超级马里欧乐园无法存档，每次开机都会从第一关开跑，所以卡带内就没有记忆电池的印刷圆盘咯。和织梦岛一样，盒组里有马里欧专属光栅片，是以经典的1:1关卡画面为基础，画面呈现马里欧撞击砖块，准备取得无敌星星，而底下的初始力宝宝跟着左右移动，右上角的秒数也会同步扣除。横向移动的超级马里欧乐园，应该是许多人对 Game Boy 的同捆回忆。透过专拼卡带和光栅片，能够再度回味游戏乐趣。除了黑砖构成的机身展示座外，盒组另外也有组装出卡带展示架，扣紧卡带底面部件来展示。后方具有长方槽孔，能收纳替换下来的光栅片。72046不仅顾及外观和细节，甚至连替换物件的收纳和陈列都帮玩家设想妥当，真的超级佩服设计团队的贴心啊！有趣的是专拼版 Game Boy 设计师就是创作出许多马里欧相关系列的卡尔梅里安。要说他是任天堂盒组御用设计大脑也不为过同样也爱藏彩蛋的他，在光栅卡上的数字会不会也藏着有趣的意涵呢？以上就是我们72046 Game Boy 深度故事开箱。36年后，经典传奇掌上型游乐器化成完美专拼形态重新现身，虽然用砖组件，但规格跟细节几乎完美神还原。搭配超高人气的任天堂双王牌马里欧及萨尔达传说，同样用砖精准重现卡带模样。之后乐高也将和宝可梦合作，好希望可以推出我最爱的精英版哦。面向成人资深玩家，唤醒往日随着开机声蠢蠢欲动的玩乐体验，室友们应该要人手一台吧？有跟会客室一样有收藏原机的玩家吗？欢迎留言来跟会客室分享哦。如果想看那个相关的介绍与故事，按赞订阅小铃铛，记得帮我们用力的点下去。按钮跳跃推进故事，光栅挪动重温情怀，用专拼 Game Boy 延续游戏回忆吧。拜。